来，今天又带着这联报虾网到阿芬那边去访。阿芬那边这段时间都没有人换壳啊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出发了。期待今天过去鱼虾多多啊！大家好，我是大小，现在已经到这边了啊。这条船是偏游的，它是高颜值的，船上有几个地狗放在那边，我就不去动它了。我放在那边。 还有耽误我跟着，这已经放在那边了吧？哎，这边的风雨啊。好，现在就出发了啊！哎呀，现在今天鱼虾多多啊！好，今天没有带浮标过来，要抛给它当浮标。哎呀，现在要开始拉了哈，因为船旁有火山，只能按水桶给它沿起来。 哎呀，期待今天好货多多哦，鱼虾多多啊！哎呀，现在开始拉了哦，你看，刚拉上来就鱼虾了。你看，前面来了环鲷啊！这条要扯什么？前面乌头啊！ 乌头。哇，哎呀，还可以哦。收了。这个好大。哎呀，前面下来呀！哇，下来了。给它拉起来，给它跑掉。 哇，前面条比比虾，你看，这条比比虾大哦。比虾抓的时候要特别注意。水。看来埋货，埋货。 前面再有啊！啊，前面3条啊！哟。啊，前面有啊，前面2条啊！你看，这个把鱼，都晒呀！啊，都晒呀！都晒！哇！ 那边那个，好了，第1包已经做完了哈，做第2包，第2包做一下就回去了。哎呀，拉完了，今天亏了。你看，这有10来这几条虾，然后1条环鲷。 这边几条乌头，好，走，回去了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就回去了啊。好了，现在把这些虾就不拿去卖了，因为过几天中秋节和国庆节是同一天了，然后就还回来，就应该就还是的。今年阿芬第一次到阿芬那边去抓虾，去抓了那几条，反正到现在这个季节，阿芬那边虾可能比较少一点。今天抓的这些效果不好，到时候肯定还会再去抓，要不甘休啊，谁不没有抓到它，抓很多的虾是绝不罢休的。好了，那我们就不拍了，赶紧做饭吃吧。我们一天都没吃，就赶紧去煮点饭吃了。天黑了。天都黑了。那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，喜欢我的视频，小关注点赞，拜拜。